刘佩元的英文秘籍啊，英文杂谈啊，一些有趣的一字多义例子啊，我们这第四部分，你从第一集开始看，我们一起讲30个啊，我们现在从91开始啊，前面讲到 pan， 像 season 就季节的 ，season 是季节，加一个 ed 就季节的啊，变形容词。You don't have to worry about him. He's a seasoned cook. 啊，你不用去担心他，他是一个很有季节的一个厨师。哦，是不是这个厨师啊，很有季节性啊？不同的季节烧不同的菜啊？不是啊，有经验的。你不用担心啊，他可是老厨师啊，老师傅啦、啊，老厨师啊，没问题啊，烧得很入味啊，啊，什么菜都会烧啊。你看，季节的、有经验的啊，不一样。那样的一般是圆的。啊，圆滚滚的，可以说物品的物体的形状圆圆的，可以说一个人啊胖胖的圆圆的。 The total actually came to $103, but the cashier made it round $100. 就是我们去吃饭买东西啊，结账时候总金额103元啊，一般都是美金啊，美金103块，但 cashier 就是出纳啊，就是结账的人啊，柜台柜台小姐说：“哎，长得不错，帅哥、啊、美女，我就算你整数了，100元。所以 round 也是整数啊，啊，这不是元的，不是说我算你100块元的，谁听得懂？但柜台算我100元整，啊、整数的，你看元的跟整数的 ，round 一般是滚动啊。I like to eat soup with the roll and butter。”所以英文里面它是吃汤不是喝汤，我们中国人讲喝汤啊，外国人是吃汤，因为外国人是浓汤，里面常常摆啊马铃薯啊、红萝卜啊、花椰菜啊、肉啊、牛肉啊、鱼肉啊、虾子啊，要嚼要咀嚼要吃，用牙齿咬，所以他们叫喝汤，这合理的。中国一般清汤嘛，稀里糊涂喝下去就可以，所以我要喝吃汤啊，但中文还在讲喝汤啊，喝这个喝浓汤啊，然后搭配 with 搭配一个滚动还有牛油奶油，什么意思啊？我要喝汤要搭配奶油跟滚动，不是小餐包啊，面就是 小面包啊，通常是圆的啊，小圆里面就是 小餐包啊，小餐包呢啊，涂上奶油啊，或者它烤过了更香，然后撕一撕啊，直接吃也可以，或者用手撕一撕啊，沾一沾这个浓汤，哎，美味。Rule 一般是规定啊 ，He ruled 20 cm lines with a ruler 啊，他规定，他用 with a ruler， 他用规定呢画了一条20公分的线条啊，听不懂啊，这个乱造句啊，不通啊，没错，画 ruler 是那个尺啊。他不是规定的、啊，你如果英文不好，就他用一个统治者，然后规定了20条公，这个谁听得懂？他用尺 ruler 画啊，不是统治，画了一条20公分的线。你看，又可以是规定，又可以是画线啊。run 是跑啊。In his papers, ran stories about the American presidential election 啊，这一般是刊登了啊。run。也可以刊登新闻了，我们这个加个刮胡了，刊登了广告了，或者是啊报道新闻都可以啊，刊登报纸刊登啊，它不再是跑，也可以刊登啊，所有的美国报纸都报道美国总统大选的新闻啊，或者刊登什么广告，所以本来是跑啊，啊这边是刊登登载报道。bar 一般是铁条啊 ，he walked out onto。The sandbar at low tide 啊，在退潮的时候，低潮在退潮的时候，他走出去，走到这个铁条上面去啊。退潮干嘛找铁条？沙洲。你看，这都是一个字啊，铁条跟沙洲同一个字啊。那你说这英文字好烦啊，你就一个字一个意思不就好了？那没办法，你跟老外抱怨，老外说你们中文字也是一个字好多意思啊啊，都一样。那你们中文先改吧，你们中文全部改成一字一，我英文再开始改嘛。那德文就没有一字多义，都有啊，只要是语言都有一字多义，这没办法。因为母语的他没差啊，当母语的
美国人他也不是全部知道，就在他使用范围他也差不多知道，所以这个外国人去学就学学这种语言一定麻烦嘛，啊，日本人去学学法文啦，啊，德国人去学阿拉伯文啦，啊，印度人去学俄文啊，都很累，这个思路就不一样啊，这本身的这个语言的习惯使用习惯就不一样啊，文法也不太一样，还有一字多义的这些一大堆东西。Arrange 是一般是安排。Many singers arrange songs when they perform a stage， 就许多歌手啊，安排的歌啊，当他们在站在舞台上表演的时候，安排歌。哎，但什么叫安排歌？那废话，那上歌就是要安排好歌啊，啊，就是要准备唱啊，乐队伴奏，这有什么好讲？什么意思啊？有什么的改编？改编 ，arrange 改编啊，当然现在比较流行叫 cover。啊，本来的讲法是 arrange 改编，但是很多人他英文不够好，他不知道 arrange， 他后来就又采用了一字 cover， cover 本来是包括了，因为他英文不够好嘛，他不知道 arrange 就是改编了，他不知道，所以就另外取了这 cover， 所以 cover 是后来才用，所以现在反而大家用 cover 啊，用这个改编，那但本来 arrange 就是改编歌曲。然后 count 就是还有好多意思啊，一般是算数目啊。啊 ，She was charged with two counts of theft, and she was found guilty on both counts. 啊，她被 charge 被这个，啊，指称犯罪了啊。charge 有好多意思啊，算账啊，发誓啊，所以这个我一看到英文有时候就是会停顿。啊，就脑筋有时想一大堆意思啊。他被控诉啊，有两个算数目。count 不是动词吗？算数目，算两个数，罪名啊，名词啊，罪名啊。他被控告两条罪名啊，就是在偷窃上面控告两个罪名啊。然后呢，啊，他被那个判决啊，这个有罪啊，这两项。两项控告都成立，他被控两项罪名，而且两者都被判有罪。这罪名啊，被控诉的名称啊，啊，你看 count 算数目跟罪名。然后 corner 本来是角落啊 ，lying too much you have put yourself into a corner， 因为你太喜欢说谎了，已经让你自己啊进入了一个角落，啊，被逼到墙角，什么意思啊？陷入绝境啊，你话说的太多了，谎话说太多了，你让你自己陷入绝境，所以 corner 啊，角落就是绝境啊，绝境。cover 啊，这我刚讲的，本来是包括现在常常用在这个翻唱歌曲。Many singers like to cover famous songs in their performances， 许多歌手喜欢在演唱的时候翻唱民歌。啊，为什么翻唱呢？唱法不同啊。啊，当每个人 key 不一样是没问题了，就有时候改编嘛，可能副歌啊，主要是副歌加上一些变化，一般是改旋律啊，不改歌词啊，比较多翻唱。Say 一般是说啊，动词说。About the percentage of pay rise, you don't have much say 啊，其实有关于这个 percentage 百分比啊，就是啊。Pay rise 啊，就是我们说加薪啊 ，Pay rise 啊，加薪啊，加薪的幅度，你 must say， 跟 say 是动词啊，啊，就啊当名词了，你没有很多的说啊，什么意思啊？决定权、话语权、话语权、决定权啊，对于加薪幅度啊，我们说不上话，我们没有话语权，我们没权利，由经营阶层由老板说了算。所以本来是动词的说啊，也可以当名词的决定权啊，话语权、参与权、决定权。And 本来是结束啊 ，the end justified means 啊，这是谚语，目的啊，本来是结束啊，这边当目的的意思，为达目的不择手段啊，这张翻译有点偏差了，就是这个目的啊 ，justify case 就是证明什么是必须的啊，正当性的。可以目的可以证明手段啊，比如这个手段啊，
人家说哎，卑鄙了一点嘛，毒辣一点，哎，可是效果达成了，为达到目的不择手段，但是目的达成了，所以证明这个手段至少是有效的啊，所以这个意思。Aries 一般是空气的。Keeping a lot of airy thoughts about being a billionaire、啊、他有很多空气啦，空气的想法有关于变成亿万富翁，所以以前是 millionaire 百万富翁就不错，现在不行了，百万富翁太普通了。你说你跑去跟有钱以台币来讲，你说我是个百万富翁，人家笑什么穷光蛋走开，你说我有一亿，人家哎，这个一亿有什么炫耀的。所以就是台湾来讲，你真的要讲得上话，这大概有个三五十亿啦啊，你要是在三十亿以下啊，你就说我有个十几亿，你当然也很好了，也不少了可是我说的是真正有钱人了，你十几亿，哎，那真正有钱人说啊，你慢慢花吧啊，但是我很忙啊，没空联络，居然至少有个三五十亿以上啊，当然有个百亿以上啊，百亿以上就差不多了，这个算真正有钱的啊，当然那个。当然这个钱当财富有分很多种了，有动产不动产了啊，或者可支配啊不可支配啊，有很多种啊。然后像 box 一般盒子啊， he comes from the telephone box， 他从盒子里啊，从那个电话盒子里打电话，电话盒子怎么打电话，电话亭，电话亭 box 是电话亭。顺便讲一个 box boy， 盒子男孩什么意思？打包人员啊，不管男的，他就叫 box boy， 也不太讲 box girl， 就像赶地嘛 ，caddy， 啊 ，caddy 当不是让我们中文叫赶地啊，也没有讲赶妹啊，就打包人员啊 ，box 就是也可以当电话亭 ，fall 一般掉下来的过去式嘛，原形动词是 fall， 像 felling trees in this area in order to build a new road。哎，可是你看这个加上 ing 是原形动词啊，可是它原形动词 fall， 所以它的原形动词 fall 掉下来呢啊，它的过去式就是也是另外一个意思的原形动词砍伐，所以掉下来是用 fall， 可是砍它的过去式呢 fall 就是砍伐的原形动词 fall 啊，所以他们为了造新马路啊，正在砍伐附近的树，在 felling trees。好，所以它不是过去式啊，它就是啊，现在是啊，加 ing 啊 ，felling 啊，这不是掉落了，变砍伐了。Give 本来是给东西啊，拿东西给你。The board give under his feet 啊 ，board 有好多意思啊，董事会啊，还有公司树啊，吃东西啊，住宿啊，还有这个木板啊 ，board 跟 wood 不一样 ，wood 比较是那个啊，就是木头。啊，真正原木也是用 timber 啊，这个是木板啊。当他这个啊，这个木板呢 ，give 给予，这木板给予是不急不动，怎么没东西啊？在他的脚，在脚下给予了，又听不懂啊，这全世界没人听懂。他走过的时候啊，踏过的时候啊，走过的时候木板凹陷，可能太胖，像我一样100公斤太胖了，一走过去木板凹陷了。所以它原型动词当时 give 啊，这是过去分词过去式嘛。就走过去的时候啊，可能木板本身年久失修了啊，或者体重太重凹陷了。Grace 一般是优雅。My landlord gave me 1 week's grace for my back rent。啊，所以我们前面讲过啊，这个房租租金是 rent， back 本来是后面就当过期的啊，就是我的。房东啊，给我这个欠缴房租，给我一个月的优雅，又看不懂了。宽限期 ，grace， 本来是优雅，可以当宽限期，给我一个啊，给我一周的宽限期。Field 一般是土地、场地啊，就是 magnetic field that surrounds the earth， 啊，地球做一个磁场，也可以当场啊，本来是土地啊，这个场地有个场，这个场的磁场非比场，物理上面场或者像磁场啊。所以它有这个意思。那地球呢啊，小写也是地球，大写地球，但大写一定是地球啊，小写也是地球，但是小写你也可以是土地啊，啊土地啊啊，所以 earth 你说 earth 应该啊，所以 earth 有好多意思啊，地球、土地，还有呢行星啊，
像上太阳除了是太阳以外还可以恒星，像木除了是月亮可以当卫星，二子还可以当接地线啊，所以这个意思都好多啊，复杂。 Game 一般是游戏啊， George has been a game player in NBA 啊，乔治是一个 NBA 啊，美国职篮啊，这一个游戏的球员，是不是他喜欢耍游戏啊，喜欢玩游戏啊，喜欢捉弄人家，不是有斗志的 Again 原来是有斗志的。 Go 一般走啊离开， My son is full of go almost always， 我儿子永远是充满了走啊。什么叫充满了走？充满了离开，充满了活力，浑身是劲啊，年轻人啊，十几岁二十岁浑身是劲啊，你叫安静坐下，坐不了二十分钟半个小时啊，马上又起来走啊，起来跳啊，跑出去了啊，浑身充满了精力啊，活力啊，精力啊，有劲。 Go 的一般山羊，也可以当戴罪羔羊的意思啊。 When something goes wrong, my wife usually makes me the goat， 当每次出错的时候，我太太呢都把我当成山羊。什么意思啊？戴罪羔羊，所以英文里面山羊就是戴罪羔羊啊。 Green 一般绿色或绿色的名词跟形容词啊，可它别的意思呢？Parker likes to buy a new car, but he doesn't have enough green. 帕克呢想要买一部新的车子啊，但很可惜了，他没有足够的绿色美钞啊，因为美金钞票了，绿色的，所以就变 green。当然还有别的意思啊，就是菜鸟、新手也是 green。还有没有？还有啊，蔬菜也是 green 啊，所以你看绿色、绿色的美钞啊，菜鸟啊、新手啊、啊蔬菜啊。啊这都是 graduate 一般是毕业嘛， this ruler is graduate interest 啊，这个尺啊，所以这个刚刚讲过了， ruler 一个统治者一个尺啊，毕业了又用英寸来毕业，又看不懂啊，这个全世界全宇宙没看到这个尺啊，用英寸来毕业，不是科长刻度啊，这把尺的刻度是英寸 啊，有的是公分啊，有的是英寸啊，这把尺是外国人用的英寸，那东方用的是公分啊，那有的对照啊，正面是英寸，背面是公分啊，反正各有一面。Apply 一般是应征啊，或者是啊采取啊，采取什么措施啊 ？My sister applied cream evenly to her face and body。我的姐妹啊，应征呢、啊，或采取了 cream 就是乳霜啊。采取了应征的乳霜 evenly 就是很平均的啊，在他的脸上跟身体上涂敷涂抹。我姐妹把面霜啊均匀的涂在脸上跟身体上啊，啊这个不一定面霜涂在脸上，身体是乳霜啊，反正就那种霜 cream 之类的，那就擦皮肤的，所以不再是应征或采取，而涂敷啊涂抹。让 aside 让 aside 呢一般的意思是在旁边的。 Audience knew more details about the play through the actress aside on stage， 就是一般观众啊可以知道一些细节啊，有关于这个演戏啊，这出戏的细节 through 经过了女演员的在舞台上的在旁边，又听不懂了，旁白，观众可以从女演员口中的旁白增加对剧情了解，所以有时候舞台剧啊，哎，那爷爷突然大家不动了 freeze， 警察说 freeze 不准动，那不动，然后突然一个演员啊，或者是另外一个提词出来讲话，哦，他们为什么吵架呢？因为这个男方的父亲啊，这女方的父亲啊，不喜欢这个穷小子啊，就讲了一堆，他说哦，了解了解，旁白。Aspect 一般是方面啊，也可以当建筑物的方位。My study is a northern aspect, which allows me to make the most of the sun. 我的 study 我的学习啊，这又是一是多语。我的书房啊 ，study 也是书房。我的书房是北向的啊，朝北啊，我们喜欢坐南朝北，坐北朝南。那到底是为什么呢？反正对着皇宫啊。啊，你如果在北方就坐北朝南，你要对着皇宫；在南边叫坐南朝北，你在东边要坐东朝西，你在西边坐西朝东，反正就是要对着皇宫。
啊，当这是一般家庭就没那么多规矩，一般家庭嘛吃饭都来不及，就是家里有点地位的啊，退休的大臣啊，或者做官啊，大生意人不能得罪皇帝嘛啊，所以反正就是对着皇宫。那如果皇宫在嘛最东方啊，就没有坐东朝西了啊。那它会让我们有最多的最好的光线，所以 S bank 是方位，本来是这个方面那个方向，这个有关于这方面，也可以是建筑物的方位啊，做什么朝什么。Ten 本来是仕途要做什么事，也可以当攻击用。An assassin made a tempt and a generous life， 就是有个刺客啊，他准备。做了一个仕途啊，对，那也讲不通了。他准备暗杀攻击，这仕途做什么事跟攻击啊，意思差太多了。一名刺客仕途暗杀将军，你看，攻击啊跟仕途不一样。Bar 一般是铁条嘛 ，Bar the door and lock it， 啊，拴上门并且锁起来，这关上来的意思。你看 ，Bar 是铁条名词。也可以变成动词，关上去啊，看差好多。这 bar 的意思太多了，还可以是监牢啊，也可以是那个天上的这个一堆的云彩，也可以沙洲啊，也可以是 bar， 就是一般的 bar， 就是那个啊，这个小酒馆、酒店了 啊铁条啊，还有一块一块 above cake 啊，这 above soap 啊，一块肥皂啊，意思太多了。boat 也是好多意思啊，螺丝，那也可以当闪电了。啊，螺丝螺帽啊，螺丝是 bolt 啊，它不是钉子啊，钉子尖的啊，螺丝它的另外一端是平的啊，螺帽就 nut 啊 ，nut 又是好多意思啊，它螺丝啊 ，you get indigestion if you bolt your food like that， 啊 ，indigestion 消化不良啊，你将会消化不良，如果你啊螺丝啊。螺丝你的食物啊，像那样子，因为看不懂啊。螺丝是名词啊，螺丝你的食物不是囫囵吞啊，囫囵吃啊，吃得很快。如果你继续吃那么快，肯定消化不良，就是赶时间了、啊，赶上班了、啊，赶着约会啊，赶着什么时间？就妈妈说赶快多吃，赶快吃啊，稀里糊涂吃完了，来不及充分咀嚼就到胃里面去了，啊，就是囫囵吃啊，囫囵吞。如果你继续吃那么快，肯定消化不良。Book 一般是书嘛。Ask my secretary to order two movie tickets for me and my wife. 我要求我的秘书啊去订两张电影票，啊，这边应该写 book 啊 ，B O O K。我要求我的秘书啊去两本书，可书是名词啊，这边是 book， 啊，订书吗？去订书吗？可是有书两张戏票。啊，给我跟我太太啊，这边是我请啊，我请秘书帮我及我太太订两张戏票。book 名词书啊，动词是订啊，预定啊，除了是书以外，书是名词啊 ，book 动词是预定啊，预定什么？预定戏票，预定座位，预定机票啊，预定就 book。啊，所以一集讲30个，现在已经啊第四个，我们就用总共有5集讲150，那要讲了、讲了很多啊，但是太长了也算了吧，就讲了5集讲150个，都挑起来反差比较大的啊，讲到累了，那你要做什么让我不累呢？啊，我这15个 YouTube 频道啊，你帮我全部按订阅，我就不累了，就谢谢你了啊，这集讲这里。